江西10大风景名胜，去过一半才不留遗憾。你打卡过几个？庐山，江西的骄傲，以其雄伟的山峰、壮观的瀑布和秀美的湖光山色而闻名。庐山不仅是中国山水诗的摇篮，更是无数文人墨客心中的圣地。漫步在庐山的山间小道上，你可以感受到那份不识庐山真面目，只缘身在此山中的诗意与哲理。三清山，这座道教名山，以其独特的山石景观、丰富的生态资源和深厚的道教文化而闻名。三清山的山峰奇特，云雾缭绕，仿佛仙境一般。在这里，你可以探寻道教的神秘与庄严，也可以领略到大自然的鬼斧神工。井冈山，作为中国的革命圣地，井冈山以其深厚的历史文化底蕴和独特的红色旅游资源而闻名。在这里，你可以探寻革命先烈的足迹，也可以感受到那份革命精神的崇高与伟大。龙虎山，这座道教名山，以其独特的丹霞地貌、丰富的文化内涵和神秘的玄关之谜而闻名。龙虎山的山峰陡峭，江水清澈，景色宜人。在这里，你可以探寻道教的博大精深，也可以领略到大自然的壮丽与神秘。武功山，这座以高山草甸和云海景观而闻名的名山，是江西的自然瑰宝。武功山的山峰连绵起伏，草甸广袤无垠，云海翻腾。在这里，你可以感受到大自然的辽阔与壮美，也可以品味到江西山水的灵秀之美。鄱阳湖，作为中国最大的淡水湖，鄱阳湖以其广阔的湖面、丰富的水产资源和独特的湿地风光而闻名。在鄱阳湖畔，你可以欣赏到湖光山色的壮丽景色，也可以品尝到湖中的美味佳肴，感受到大自然的恩赐与厚爱。滕王阁，这座位于南昌的古代建筑，以其悠久的历史、独特的建筑风格和深厚的文化内涵而闻名。滕王阁是江南3大名楼之一，其建筑风格独特，文化底蕴深厚。在这里，你可以感受到古代文化的博大精深，也可以品味到诗词歌赋中的那份诗意与浪漫。景德镇古窑民俗博览区，作为中国陶瓷文化的发源地之一，景德镇以其独特的陶瓷工艺和丰富的文化内涵而闻名。在古窑民俗博览区，你可以亲眼目睹陶瓷的制作过程，也可以品味到江西的民俗文化与风情。大觉者峰，这座位于江西的名山，以其险峻的山峰、壮丽的云海和独特的自然景观而闻名。在大觉者峰，你可以徒步穿越峡谷，感受到山川的壮丽与自然的神秘魅力。婺源，这个位于江西东北部的古村落群，以其保存完好的古建筑、独特的徽派文化和美丽的自然风光而闻名。在婺源，你可以探寻古代村落的神秘与庄严，也可以领略到江南水乡的诗意生活。